人生如逆旅，我亦似行人。既然目标是地平线，就只管风雨兼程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经历过狂风骤雨，总会看到彩虹。如果你的梦想是淡淡的蓝，那么就扬起一只白白的帆，乘着风，迎着浪，驶向星辰与大海的征途。不必害怕黑夜，因为黎明总在默默守候。不必害怕迷路，因为梦想就是不灭的灯塔，信念就是永远闪烁的北极星。不必担心暴雨，因为真正的水手铸造狂风暴雨之中。不必忍受疲惫，因为每一段旅途的终点总有一个温暖的港湾可以停泊。如果你爱，那就尽情去爱，不要管是不是有明天，能不能有以后。明天总会到来，以后也要经过时间的河流。美好的事物经不起等待，经不起守候。花开堪折直须折，行动是迈向胜利的第一步。如果遇到不喜欢的事物，避开它。时光如流水，光阴似箭，生命短暂，人生不能重来。所以遇见不喜欢的事，避开它，尽早抛弃它。人生可以试错，但不能在错误的泥潭里浪费光阴。逃出一片黑暗，获得的会是整个晴空。处事难得中庸，人生难得糊涂。有些事情不要过于聚焦，拿得起，放得下。放下不是失去，只是为了更好的拿起。生活不易，且行且珍惜。但愿你我都能行到水穷处，坐到云起时。